宜。宜字共8筆。第一不撇，第二不豎，第三不橫，第四不橫接，第五不橫，第六不橫，第七不撇，第八不豎彎勾。上下結構。兒的字兒，小孩子，嬰兒。兒戲，年輕的人，多指青年男子、男兒。兒女情，兒子，男孩子，兒子。生兒育女，父母對兒女的統稱，兒女對父母的自稱。助詞，多用作名詞後綴，用於形容詞後。老人牙齒落盡後更生的細齒。後作危，集韻，齊韻，危，通作宜。弱小，後作危，危。古今韻會舉要，齊韻，宜，弱小也。通作危，同危。集韻，齊韻，危，或作宜。成，廣韻，齊韻，宜，成也。兒的詞性分類解釋。名詞，小孩，孺，兒童，嬰兒。文選，古樂府，飲馬長城忽行，富而烹鯉魚，總有尺數書。子女對父母的自稱。樂府詩集，卷73，雜曲歌詞13，古詞，稍縱輕妻，蘭之雅母，而實無罪過。稱謂，父母對子女的稱呼。水滸傳第42回，我兒，你去了許多時，這幾年正在那裏安身？長輩稱呼晚輩。孺，侄兒、孫兒。年輕男子。唐白居易集興詩三首之一，誰雜宮中女，皆與馬上儀。興是，辱罵對方為儀。後漢書，卷75，呂布傳，布目被虐，大以儀罪頗順。說辭，附於名詞、代名詞、動詞、形容詞、副詞等之後，構成詞，與所附的詞合為兒化音，一般無兒。附於詞尾，接名詞。喻，花兒、鳥兒、老頭兒、美人兒接動詞。喻，拐彎兒、找茬兒。接副詞。喻，快快兒、慢慢兒。名詞。成，通危。如漢代有兒歡。